好，那接下来我要介绍 Datalog 的开发版哦。那这是我们工作室里面开发的关于和今天主题有相关的啦，就是 S485的开发版。好，那我们的核心呢也是走 retake 的方案啊，retake 也就是 retake 里面的 AMI。那以 retake 的官方来讲的话，它是 AMD 26。那核心的 Power Number 的话是 RTL 8720DF 这颗晶片，那它也是走 ARM 系列的。OK，那内存的话是512K 加4 MB 的内存哦，跟比之前的 BW16或是8720D 多了2 MB。那以 Retake 它这个系列 Amoeba 系列来讲的话，它的网络连接的部分都一样了哦。对，就是维持是说有 WiFi 的跟有走2.4G 跟5G 的部分。那蓝牙的话是走 BLE 那5.0的版本号是5.0。好，嗯，它的外设的话就是有 UR、SQC、SPI，然后 PWM 3组的 ADC，那全部笼笼总总 GPIO 有18个。那它另外的话是呃它有USB 2.0的HID 功能对。那另外呢Audio 的话，我实际翻它的 spec，它的确是有这个，但是它目前在 Arduino 里面目前还没有开放出来哦。这个我会在之后再确认哦，因为这个蛮可惜的应该是走 R2S 的应该没有错的话，对。可是我在它的 Arduino 里面是没有看到了，对。好，那是官方的开发版是长这个样子那我进到他们的官方网站的话，它是开发版是长这个样子的。OK，好，那就是这个就是我们把它重新定义重新定义。那我们这个的定位呢，就是我们希望是在 Mac 跟业界行业来讲的话，来做一个连接就是我们希望在这个开发版呢，在 Mac 端可以使用呢，然后在行业里面呢也可以使用可以使用，就是快速的验证快速验证的想法那以我以以485或是其他的 UR 的设备来做一个连接。对，那我们知道在 Arduino 来讲的话，它是算可以快速开发嘛，对。所以呢，我们就是用符合行业的标准呢，那也符合 Make 的概念在里头，对。所以呢，我们基本的刚刚的那个一些规格之外呢，我们再做一些部分就是电源输入的话，我们是有6伏跟24伏就是 Y range 的。Hello，不好意思，刚网络上断线，现在有听到我声音吗？OK，好，谢谢。好，那我们继续那这个PCB 的外框呢，也是走 Arduino 的外框，Uno 的定位孔。对，那连接器的话，我们有 SQC 走 QWIIC是这个这个很小这个。那
这个在国外很风行哦，那就基本上它是可以走，它是走 I2C 的，那它可以串着一直串着啊，理论上是255个啦，那基本上我们是不会接那么多。那它的概念就是，我只要一个接口呢，我可以接很多个不同的不同功能的模组了哈，它是这种概念。好，那有一个 UART 哈，UART 的连接器在这边。那我这边的定义是，放GPS 啊，GPS，我本来的定位是 GPS 啊，GPS 模组啦。当然，如果是其他装置也是可以啦，因为它是走 UART 嘛，OK。最后呢，就是我们今天连接的部分，就是 RS485啊，RS485啊，是这边啊，这边这个位置。对，那还有一个扩展的部分，UR 扩展是在这边。那上板的话，如果需要重新定义的话，是设计的话呢，在这边。好，那也要符合行业的标准嘛，所以呢，我们这个485它是有 TVS 加 PTS 的保护啦。对，那我这边有另外一个设计，刚刚那个就是这个的基本的扩展版，就是就上层的部分哦。那我这边如果是说你要导入的话，可以快速导入的部分是，你有一个 OLED 的显示器，然后再加一个24C02，24C02，然后一个 SD 卡。对，因为我们这个开发版的我们名称叫 data log 嘛，你要资料收集嘛，对，啊，就是你要有一个基本的储存的部分哈，储存的部分。那24C02基本上就给你就是储存一些简单的参数吧，哈，对。好，那另外两个按键哦，一个是 reset 哦，这个在开发初期的时候会用到哈。那另外一个 use key 啊，一般我们在做开发的时候，常常就会用到这两个哈。好，那另外的话，我们这边会有啊，就是就是给使用者做一些扩展啊，临时的扩展啊，比如说你要接一个连接器啊，连接器或者是小元件啊，或者模组之类的啊，来这边做使用，对，自行扩展部分，对，啊，那它的间隔有2.54跟2.0的部分，哦，对，好。啊，刚提到就是说我们这个设计是跟Uno 的板子相仿啊，没有完全一样啊，但是相仿，因为有稍微胖一点啊，有稍微胖一点，因为这个有稍微修改一点。对，那它定位孔是一样的哦，定位孔是一样的哦。那我这个是双排并哦，双排并，对。那如果就是手边有Uno 一些扩展版的话，也可以直接来使用，因为我这个底下的那个定位也是一样的哈，比如说有电源啊、接地啊，哈，这两个电源信号是比较重要的啊，就是呃是按照原来的 Uno 的定位方法哦，对。那其他也是相反哦，其他的话也是SPI 也是在这个位置啊，SQC 对，大致上是90%以上是差不多的啦。那讯号输出的位号哦，这个不是我可以决定的哦，所以呢就按照那个讯号的属性来做，OK。好。可以，这个是空气品质侦测器嘛，就接这里。好，那这个是一个QWIIC 的它的连接器是这样子啊。那我这个是温湿度感测器，是 SHT 440的啊。对，那通常 QWIIC 它的模组，它的规格通常是比较高档的。所以呢，定位不太一样哦，定位不太一样。对，那它就走 SQC 的，所以它这边它它的模组啊，后面都还是会有一个连接器
哦，就刚刚我提到是说它可以一直接下去哦，理论上是255个啦哦，但是我们实际上也不会接那么多啦，你就可以接不同3、4个不同的功能这样子接下去接下去对对，那这个好处就是这样子对，好的好那。这两个做个实例哈，左手边的话呢，就是刚刚就是我们做个范例是那个温湿度感测器的 S485的讯号线的部分。好，那一样就是走温湿度温湿度读它的温度跟湿度这样子然后读进来，然后 OLED 把它显示出来。对，那一样，如果你要做储存的话呢，这边很方便这边有 SD 卡来做储存。对，那左手边的话，这个是走 S 归系的S 归系的，对，嗯，好，那同样也是温湿度的感测器温湿度的感测器，好，那这个 DC Jack 部分呢，因为我们可能就是放在行业来讲的话，你可能会放到防水箱或者是自己的机壳上面嘛，所以呢，我电源的部分还是用这个用锁的那这个我们出货的时候我们都会附这个啦这个 DC Jack，但就是就用锁的这样子，因为我们这个板子的定义就是 Make 跟行业要做一个连接嘛，对。好，那这个是在我们卖场，就是我们工作室里面的卖场它是长这个样子就是我们就是分了3件事有分3件第一个当然就是主板的部分主板。那我们有附线材4个线材，这边漏掉就是 I square C 的部分，我们会附2条我们会附2条。那 UR 的部分呢，我们会附1条，然后电源部分再1条，然后呢，还有一个是螺丝起子这个一字的这个因为这个要锁嘛，对，就我们有附一支方便锁导线用的好，那这个附件比较多啦。那第二个是上板上板部分就是有 OLED 然后 SD 卡micro SD 的OK，然后 Double E Pro 基本上是3合1，3+1啦，因为还有一个 use key 嘛，都是讲3+1，然后再一个这个抖动板的部分好。那另外一个是我刚刚有漏介绍就是烧录的部分对，烧录部分我们会附 Type C 附一个 Type C。刚漏介绍就是我们在烧录的时候，往后我们工作室出的产品就是这个是共通性的这是共通性的。那我们的主板以后不会再放那个 USB 跟USB 转 UR 的部分因为我们经验上来讲的话呢，它会占空间，然后也会让这个主板的成本又提高嘛。所以呢，我们在设计上面就把它提出来就是这个可以共用可以共用。那我们就把空间省起来，然后我们可以加入其他的功能进去对，就把这个成本省到这边来，对，那相互去使用，对，那这个基本上一组就可以了，对，程式上传的部分，程式烧录部分，对，好，好，再来，那我们有另外提一个整合的部分呢，就是全部整合在一起的，包含线材全部加在一起的整合组。好，那刚刚就是我们如果是说想要找485 Modbus 的一个测试
就是你只是想要做测试，或是说想要学习的话呢，也可以用这个来做基本的操作了因为它价格也比较便宜啦。对，那其实我要找一个业界使用的，就是可能实验室在用的或者是那个什么密闭的就是冷链的部分，他们用的温湿度的感测器那个就价格就不一样了对对，那个业界的标准就不一样对，差很多，基本上是这个价格的10倍差很多对，好。那如果是说，想要可能没有接触过嘛，那可以用这个来做测试的。对，好，那相对的话，我们在这个开发版可能会使用到的部分就是，呃，我们是用微血的这个啦，那它是它是工业标准的，所以呃，价格上也是不一样了对，它是 USB 转 RS485的刚刚我们在前面的示范有介绍过了。好，接下来就是 GPS 模组对，那在我们这个开发版也会用到部分。再来是这个温湿度的感测器，走 QWIC 的部分。好，那这个是读卡机的部分，对。这个是2.02.0。对，那如果你是要走你要跑那个树莓派的 IMG 的话呢，image 档的时候可能就不适合这个2.0出入比较慢一点。那如果是跑我们这些文档的资料是还可以的还可以用对，但我们知道是说这个转换器有很多的选择啦，对，有很多的选择。那就看大家怎么去做选择咯对，好，好，那如果是在我们卖场的话呢，麻烦就是注册的时候呢，那个姓名要填中文填那个，因为我们之前有伙伴他是写英文结果我们要抛到物流系统的时候呢，那个没有办法抛会有问题，对，那这边说明一下。好，那这是我们卖场的网址是我们卖场的网址。OK，好，那以上是我这个Data Log 的开发版的部分开发版的部分。那如果有想要进一步的话呢，可以在我们下一拜有另外的课程。